我叫吴小北，正在开箱成人礼礼服盲盒，99块钱居然有5件，几百上千的礼服都会踩雷。我倒要看看便宜的能开出什么。第一件，乍一看怎么跟床单似的？哎，还挺好看，像蓝天白云被一团鲜花围绕，就是后面完全拉不上。明明给老板说是我的尺码，但还是发酵了。哎，现在老板怎么都当面一套背后一套呢？啊，这件好臭啊！刚才还是蓝天白云，现在就是奇臭难寻。等散发味了。下一件还有个魔法杖，哎，别说，好像有点像艾莎公主。一定是了，告诉我，成年人也要保持童心呀！给我变一件好的来。这什么？粉色的？我让你给我变一件好的来，你给我变了一件好老的。这个死亡芭比粉加廉价缎面，有股10几年前的影楼风。不是成人后这么寒酸吗？哎，这件华丽啊！哎，这一件就能回本。我是要成人，也没有要成武则天啊。这是啥？腰带吗？尽显王霸之气，这应该算女强人天花板了吧？难道是想告诉我们，不管什么时候都不要认命？但这件衣服真的太任性，怎么盲盒商家总爱放这种类似演出服的？之前的礼服盲盒就有一件，那现在又来一件。虽然塑料片子做的，但这个价格要什么自行车？既然成年不尽人意，那就来者不拒。